这个是新款的12升车载小冰箱，也可以家用的。这里有2个插孔 ，DC 是直流电12伏24伏通用的，插车载点烟器插孔使用 ；AC 交流电220伏到240伏都可以用，一般插家用插线板或者是车载逆变器使用。上面打开，前面打开的上掀盖，打开之后里面配件有背带、车载电源线、交流电电源线、说明书和合格证。这个冰箱可以放6到8瓶矿泉水左右。插电之后会听到滴的一声，就表示通电了。如果说没开机的话，按一下开关电源键开机。设置温度的时候，先按下设置键，数字在闪烁的时候，按上下温度键调温，调到需要的温度之后，再次按下设置键，温度就设置好了。或者是你等个3秒，闪烁完就好了。